今天我们讲讲战国时期赵国名将李牧。你兴许听过战国四大名将的名头，知道白起够狠，王翦够稳，廉颇够猛。他能把嚣张的匈奴揍得10年不敢南下，抢一根草一只羊，能把不可一世的秦军打得名将改头换面，连夜跑路。可最后呢，他不是死在敌人的刀枪之下，而是被自己效忠了一辈子的赵王用一道轻飘飘的赐死圣旨，一把冰冷的青铜短剑，逼得自刎在军营里。这事儿搁谁身上，不得叹一声英雄末路，比窦娥还冤。咱今儿就顺着时间线，把李牧的一辈子掰扯得明明白白，从他在边境当甩手掌柜被骂胆小，到成赵国武安军硬刚强秦，再到最后含冤而死，赵国跟着陪葬，每一个细节都让你看清啥叫国之柱石，啥叫自毁长城。咱先唠唠李牧的出身，史书里没明着写他哪年生的，也没提他是不是名门之后，只知道他打小就在赵国北边的代地长大，喝着边塞的寒风，看着匈奴的马蹄子长大。那时候的赵国就跟大风里的破茅草房似的，北边是匈奴这群恶狼，南边是秦国这头猛虎，夹在中间喘不过气。尤其是战国末年，长平之战刚过去没几年，白起一仗坑杀赵国40万轻壮，把赵国的家底掏了个精光，剩下的不是老弱妇孺，就是没上过战场的半大孩子。别说跟秦国硬碰硬，就连北边的匈奴都敢骑到脖子上作威作福。匈奴骑兵有多招人恨，开春刚种下的麦子，他们纵马过来采个稀烂，秋天刚收的谷子连夜抢个干净，甚至冬天大雪封山，他们都要摸进村子抢牛羊，杀男人掳女人。雁门郡有个李家村，有次匈奴人突袭，全村20多口男人全被砍了头，女人和孩子被绑在马后拖走，最后还放把火烧了村子。等老百姓回来的时候，只剩焦黑的房梁和没烧完的麦秸，那场景现在想起来都让人心里发紧。李牧早年就是赵国雁门郡的一个普通守将，这职位在当时就是烫手山芋。在他之前3任守将全栽了。第一任守将叫李信，是个暴脾气，见不得匈奴嚣张。有次匈奴来了500骑兵，他觉得凭咱赵国的兵力，害怕这群蛮子，带着2000步兵就冲出去。结果匈奴人玩起了敌进我退的把戏，假装打不过往草原跑。李信带着人拼命追，追到一片洼地时，突然从两边草丛里杀出3000匈奴骑兵，把赵军围得水泄不通。2000人最后只跑回来300多，李信自己被箭射穿了胳膊，盔甲上全是血，狼狈地逃回堡垒。最后赵王把他撤了职，回家养伤时还被老百姓堵着门骂草包将军，气得他大病一场。第二任守将叫韩举，吸取了李信的教训，不敢硬拼，却只会缩在堡垒里。匈奴人知道他胆小，天天在城外骂街：韩举，你个缩头乌龟，有本事出来打一架！骂了3天3夜，韩举愣是没敢露头。结果匈奴人胆子越来越大，直接冲到堡垒下，把老百姓晒在城外的粮食全抢走，还放火烧了堡垒的门楼，黑烟飘了几十里。老百姓跑到邯郸告状，赵王没办法，只能把韩举召回邯郸，打了50板子，贬为庶民。最后韩举羞愧难当，没多久就病死了。第3任守将更惨，叫公孙弘，想搞个夜袭扳回面子。他偷偷带1000人摸向匈奴大营，以为能打个措手不及，结果情报被匈奴探子截了去。匈奴人故意把大营留得空落落的，等公孙弘的人冲进去，突然号角声四起，上万匈奴骑兵从4面8方围过来，1000人没一个跑出来，连公孙弘的脑袋都被匈奴人砍下来，挂在雁门郡的城楼上示众，气得赵王在朝堂上摔了杯子。雁门郡就没人能守住吗？就在这时候，李牧接了这个烂摊子，
他是从代地的小吏一步步升上来的，没背景，没人脉，全靠自己懂兵法，会带兵。可他到雁门郡的第一天，没去视察堡垒，没去点兵训话，反而下了2道让所有人蒙圈的命令。第一道，但凡瞅见匈奴骑兵的影子，不管是10个还是100个，立刻点燃烽火，把老百姓、牛羊、粮食全赶进堡垒，谁敢出城迎战，哪怕只是放一箭，斩。第二道，从今天起，军营里顿顿杀猪宰牛，士兵们吃饱喝足，每天练射箭，练骑马，练拼杀，赢了比赛的赏50个刀币，够普通人家过1个月，家属还能免1年徭役。这命令一出来，士兵们先乐后慌，乐的是不用拼命还能吃好的。以前顿顿喝稀粥，啃窝头，现在天天有肉吃，有酒喝，有的士兵甚至说比在家过年还强。慌的是匈奴人天天在城外骂街，骂他们是李牧的怂兵赵国软蛋，连带着士兵家属都被人戳脊梁骨。有个叫赵虎的士兵，老家就是被匈奴烧了的李家村，他爹死在匈奴人刀下，娘带着妹妹逃到雁门郡，靠缝补衣服糊口。赵虎拎着磨得锃亮的青铜刀找李牧，红着眼眶说：将军，我爹的仇我忍了半年了，昨天匈奴人又抢了我娘缝衣服的丝线，还骂我是不敢报仇的孬种，我现在就想冲出去跟他们拼了。李牧没骂他，反而拉着他坐在军营的土坡上，指着远处的草原说：兄弟，我知道你恨，可你想想，匈奴人有马，咱们是步兵，他们打不过就跑，咱们2条腿追不上4条腿，只会白白送死。你现在冲出去，不仅报不了仇，还会让你娘没了儿子，你妹妹没了哥哥。再等等，等咱们练出能跟匈奴硬拼的本事，一次就把他们打疼，让他们再也不敢踏进雁门郡一步。赵虎低头看着手里的刀，眼泪掉在刀背上，发出滴答的声响，没再说话。可这话传到邯郸，赵王当时是赵孝成王，却炸了。他刚经历过长平惨败，满朝文武都蔫头耷脑，老百姓见了秦军就躲，正想靠一场胜仗提振士气。听说李牧在雁门郡养兵不打仗，气得拍着案几骂：我花那么多钱养兵，不是让他们在边境享福的。他李牧要是不敢打，就滚回邯郸。赵王立马派了个使者去雁门郡，使者骑着快马，身上穿着华丽的丝绸，在军营里当着所有士兵的面，把李牧骂了个狗血淋头。你拿着国家的俸禄，吃着国家的粮食，却让匈奴人在城外耀武扬威，你对得起赵国的百姓吗？对得起赵王的信任吗？再不出战，我就带你回邯郸问罪。李牧听完，只淡淡说了一句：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，打不打仗得看时机，不是靠嘴硬。转头就让伙房杀了头猪，给士兵们夹菜，半点没搭理使者的话。使者气得脸都绿了，甩着袖子回了邯郸，添油加醋地跟赵王说李牧目无君赏，意图谋反。赵王更火了，直接下旨把李牧调回邯郸，换了个叫严巨的宠臣去守边。这严巨是赵王身边的侍卫出身，没打过几场仗，却总觉得自己比谁都厉害。一到雁门郡，就把李牧的规矩全改了，贴出告示：凡见匈奴，必出城迎战，畏缩不前者，以懦夫论处，军法从事。士兵们没办法，只能硬着头皮上。第一次匈奴来了1000骑兵，严巨带着5000士兵冲出去，匈奴人假装打不过，掉头就跑。严巨以为自己赢了，喊着追，别让他们跑了，带着士兵追了20多里，结果突然从两边草丛里杀出5000匈奴骑兵，把赵军围在中间。匈奴骑兵骑着马，拿着弯刀砍过来，赵军步兵根本挡不住，有的士兵刚举起盾牌就被马蹄踩碎，有的士兵还没拔出刀就被匈奴人的箭射穿了胸膛。赵虎拼了命砍倒2个匈奴兵，才带着10几个兄弟从缺口冲出来，
5000人最后只跑回来1000多，个个带伤，有的断了胳膊，有的少了腿，哭喊声在堡垒里此起彼伏。严巨自己也被箭射穿了肩膀，疼得直咧嘴，却还嘴硬说只是小败，下次一定赢。接下来半年，严巨又跟匈奴打了3次，4次输，每次都死上1000人。雁门郡的牛羊被抢了3万多只，老百姓的庄稼全被烧了，只能躲在堡垒里吃发霉的粮食，喝血水。有次赵虎的娘偷偷出城挖野菜，被匈奴人发现，幸好赵虎带着几个兄弟及时赶到，才把娘救回来。可娘的腿还是被匈奴人的马踩伤了，躺在床上半个月都下不了地。老百姓实在受不了了，几百人联名写了封信，用染血的布条包着，派人偷偷送到邯郸。信里说，李将军在世，我们能安心种地放牧，严将军来了，我们连饭都吃不上，连家都不敢回，求赵王让李将军回来吧，再这样下去，雁门郡就要没了。赵王拿着信，看着朝堂上沉默的大臣，这才回过神。李牧不是胆小，是有脑子，他赶紧低三下四的派人去邯郸城外的驿站请李牧，还亲自写了封信。信里说，寡人先前糊涂，错怪了将军，还望将军不计前嫌，重回雁门郡。这次你想怎么干就怎么干，寡人绝不干涉。要是有人敢说你坏话，寡人先斩了他。李牧这才慢悠悠地回了雁门郡。他一回来，先去看了受伤的士兵和百姓，给赵虎的娘送了最好的草药，又恢复了以前的规矩，顿顿给士兵吃肉，不主动出战。匈奴人那边呢，见李牧回来了，还是老样子，渐渐更轻视他了。匈奴单于头曼每次派探子去，探子都说单于，李牧还是躲在堡垒里不敢出来。士兵们天天喝酒吃肉，一点战斗力都没有。头曼单于哈哈大笑，我还以为赵国派了个厉害角色，原来是个胆小鬼，以后咱们想去抢就去抢，不用怕他。可他们不知道，李牧这3年早憋足了劲，偷偷做了3件大事。第一件，挑战马，他从雁门郡的2万多匹马里选出了13000匹最能跑、最能冲的汗血宝马后代。这些马是以前赵国跟西域贸易换来的，能驮着士兵跑100里不费劲，冲刺时能撞翻匈奴的普通战马。李牧还让士兵每天给马喂黄豆、黑豆，把马养得膘肥体壮。第二件，选精锐，他从5万士兵里挑了5万能以一当十的狠角色。这些人要么是猎户出身，射箭能百步穿杨，要么是牧民后代，骑马能追野兔，要么是铁匠儿子，砍杀能一刀劈断木头。李牧每天亲自带着他们练锥形阵、箭雨阵，还模拟匈奴的战术，让士兵们熟悉怎么应对。第3件，练弓箭手，他从老百姓里选了10万身强力壮的年轻人，专门练密集箭阵。这些人不用上战场拼杀，就负责在高处射箭。李牧给他们制定了严格的训练计划，每天要射满100支箭，能射中靶心的才有饭吃。还发明了连弩，可以一次射3支箭的弩，让他们练到一声令下，能在瞬间射出成片箭雨，把天上的鸟都打下来。李牧就像一个耐心的猎人，磨好了刀，布好了网，就等匈奴这头恶狼钻进笼子里。李牧的第一个人生转折点，就是那场把匈奴打怕了的雁门之战，也叫狼居虚谷之战。公元前244年春天，草原上的草刚绿，李牧就开始钓鱼了。他让老百姓把家里的牛羊全赶到城外的草原上，漫山遍野都是肥嘟嘟的牛羊，从山脚到山顶，一眼望不到头。又让几百个老百姓在地里种地、砍柴，有的还哼着赵国的民歌，看起来一点防备都没有。匈奴的探子看到这场景，眼睛都亮了，骑着快马往王庭跑，边跑边喊：单于，赵国没人管，城外全是牛羊，还有老百姓在种地，咱们赶紧去抢，肯定能大捞一笔。
头曼单于乐坏了，觉得这是送上门的肥肉，当即点了10万骑兵，亲自带队往雁门郡赶。他还特意带上了自己的儿子默读，想让儿子看看怎么轻松抢赵国。出发前，头曼单于拍着默读的肩膀说：“儿子，你看着，这次咱们抢了牛羊，就回草原上开庆功宴，让李牧那个胆小鬼知道咱们匈奴的厉害。”可他不知道，李牧早就在匈奴必经的狼居胥谷设好了天罗地网。这狼居胥谷两边是陡峭的高山，山上长满了松树和荆棘，中间只有一条窄窄的土路，是匈奴去雁门郡的必经之路。李牧的部署特别精细，两边山上藏了10万弓箭手，每个人手里都拿着涂了毒药的箭，躲在石头后面、草丛里，连呼吸都要轻，生怕被匈奴人发现。山谷中间埋伏了5万精锐士兵，穿着黑色的铁皮铠甲，手里拿着长戈和环手刀，趴在草丛里，身上盖着枯草，远远看去跟地面没两样，连马蹄子踩过旁边的草，他们都纹丝不动。赵虎带着13000匹战马，绕到山谷后面的小河边埋伏，马嘴里都衔着木棍，防止发出声音。士兵们手里拿着马刀，就等信号一响，冲出去断匈奴人的退路。老铁们想想，10万弓箭手藏在两边山上，5万精锐趴在山谷中间，1万多骑兵堵后路，这阵仗就像一张大网，就等匈奴人往里钻。等匈奴骑兵全进了山谷，头曼单于还在催着士兵快点跑，别让赵国士兵把牛羊藏起来了。默读也骑着马，手里拿着马鞭，得意洋洋地看着两边的山。他觉得这地方光秃秃的，根本不可能有埋伏。可就在这时，山顶上突然传来一声清脆的号角声，这号角声就是信号。两边山上的弓箭手唰的一下站起来，手里的弓拉得像满月，箭头对准山谷里的匈奴人。李牧站在山顶的高台上，手里举着令旗，往下一挥，大喊放箭，10万支箭同时射出去，那场面比下雨天还密集，箭杆划过空气的声音听得人头皮发麻。匈奴骑兵根本来不及反应，前面的人瞬间就被射成了刺猬，中箭的士兵惨叫着滚下马，鲜血顺着箭头往下流，把地上的草都染红了。后面的匈奴人想往后退，可山谷太窄，人挤人，马挤马，根本推不动。有的士兵想往山上爬，可山上的弓箭手早就等着了，一箭一个，爬上去的人全掉了下来。头曼单于吓得从马背上摔下来，被手下人扶起来后，连滚带爬的想跑，嘴里喊着快撤，快撤。可这时候，山谷中间的5万精锐士兵突然跳起来，手里的长戈往前一刺，就像一片黑色的潮水，朝着匈奴人冲过去。赵虎带着骑兵从后面冲进来，马刀一挥就砍断了匈奴人的马腿。匈奴骑兵从马背上摔下来，要么被马踩死，要么被赵军的刀砍死。这一仗从早上打到傍晚，太阳快落山的时候，山谷里已经堆满了匈奴人的尸体和战马的尸体，血腥味飘了几十里。最后，头曼单于带着剩下的几千残兵，骑着最快的马，拼命往草原跑，连自己的帐篷、金银珠宝都扔了，甚至连儿子默读都差点丢在后面。等李牧收兵的时候，士兵们都疯了，他们从来没打过这么痛快的仗。赵虎抱着李牧的腿，哭着说：“将军，我爹的仇报了，我娘再也不用怕匈奴人了。”士兵们也围着李牧欢呼，把他举起来抛向空中，喊着李将军威武，李将军威武。这一仗，李牧杀了匈奴10万骑兵，把匈奴的主力彻底打残了。史记里写大破杀匈奴10余万骑，其后10余岁，匈奴不敢进赵边城。啥概念？就是之后10年，匈奴人别说来抢东西了，就连靠近赵国边境都不敢。雁门郡的老百姓终于能安心种地放牧，集市上又热闹起来，有卖粮食的，卖布匹的，还有匈奴人偷偷来换东西。
不过再也不敢带刀了，说话都小心翼翼的，生怕惹赵军不高兴。李牧这一仗不仅保住了赵国的北边，还让自己从一个边境守将变成了全赵国都尊敬的战神。赵王听说后，亲自派人去雁门郡犒劳士兵，赏了李牧100斤黄金，1000匹布，还想把他调回邯郸当大将军，掌管全国的军队。可李牧拒绝了，他说雁门郡是赵国的北大门，我守在这里，老百姓能安心，匈奴也不敢来，比在邯郸当闲官强。可南边的秦国从来没打算让赵国安稳。公元前234年，秦王嬴政亲政了，他灭了韩国之后，下一个目标就是赵国。嬴政派了大将桓乙带着10万大军攻打赵国的宜安城，今河北石家庄附近。这宜安城离邯郸只有100多里，要是丢了，邯郸就危险了。长平之战后，赵国的青壮几乎死绝了，守城的士兵大多是老人和15、16岁的少年，武器也破旧得很。有的士兵拿着生锈的刀，砍不动木头；有的士兵用木棍当武器，连皮甲都没有。宜安城被围了3天3夜，城墙上的士兵又累又饿，剑都快用完了。守将派人爬出城，光着脚，流着血，跑到李牧的军营，哭着说：将军，再不来，宜安城就守不住了，邯郸就危险了。赵王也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天天派人去催李牧：李将军，你快带兵回邯郸吧，秦军都快打到家门口了。这时候李牧知道自己不能再守着雁门郡了，赵国要没了，雁门郡也保不住。他把雁门郡的防守交给自己的副将，然后带着5万精锐士兵连夜往宜安城赶。这一路士兵们都拼命赶路，有的士兵脚磨起了泡，就用布包一下接着走；有的士兵饿了，就啃口干粮，连水都顾不上喝。他们都知道宜安城不能丢，邯郸不能丢。等李牧赶到宜安城外，他没有急着攻城，反而先派了10几个探子乔装成老百姓，混进秦军的大营，摸清了秦军的底细。桓乙想速战速决，因为秦军长途奔袭，粮草只够撑半个月，而且秦军的主力都在宜安城外，大营里只有少量士兵守着，还都是老弱病残。李牧心里门清，你想快，我偏慢；你想诱我出战，我偏不上当。他下令士兵们在宜安城外筑堡垒，挖战壕，战壕挖得有1人深，里面还埋了尖木头，堡垒上插满了旗帜，看起来人很多的样子。不管秦军怎么在城外骂街扔石头，李牧就是不出战。桓乙急了，他本来想速战速决，可李牧偏偏跟他耗着。他天天派人到赵军堡垒外喊：李牧，你要是个男人，就出来跟我打一场，躲在里面算什么本事？甚至还派人把李牧的画像挂在城墙上，用箭射画像，骂他胆小鬼、缩头乌龟。可李牧根本不在乎，他该练兵练兵，该吃饭吃饭，还让伙房给士兵们做肉吃，说吃饱了才有力气打秦军。士兵们一开始还着急，后来见李牧胸有成竹，也慢慢静下心来，每天认真练兵，等着李牧下令。过了10天，桓乙的粮草快不够了，他实在耗不下去了，想了个计谋，留下一部分兵力继续围着宜安城，假装要攻城，自己带主力去攻打肥下城，今河北晋州。肥下城是宜安城的粮仓，要是肥下城丢了，宜安城的士兵就没饭吃了。李牧肯定会派兵去救，到时候他就在半路上设埋伏，把李牧的军队消灭掉。桓乙觉得这计谋天衣无缝，偷偷带了7万主力，连夜往肥下城赶。可他不知道，李牧早就派探子盯着他的一举一动了。桓乙刚走，探子就跑回来报告：将军，桓乙带主力去打肥下城了，大营里只剩3万老弱病残。李牧一听笑了，桓乙这老小子终于上钩了。他当即下令：赵虎，你带2万骑兵去肥下城附近埋伏，等桓乙攻城的时候，
你就从后面偷袭，不用打赢，只要把他引回来就行。剩下的3万士兵跟我去端秦军的大营。当天晚上，李牧带着3万精锐偷偷摸到秦军的大营外。秦军大营里的士兵都在睡觉，有的还在喝酒。他们以为李牧不敢来，根本没防备。李牧一声令下，赵军士兵像潮水一样冲进去。秦军士兵从梦里惊醒，有的连衣服都没穿，就被赵军的刀砍死了。赵军不仅攻破了大营，还把秦军的粮草全烧了。火光冲天，照亮了半边天，粮食烧着的味道飘了几十里。秦军的副将想组织抵抗，被李牧一刀砍死。剩下的士兵吓得纷纷投降。另一边，桓乙刚到肥峡城，还没开始攻城，就看到远处的火光，又听到手下人报告大营被烧了，粮草没了。他这才反应过来，自己中了李牧的调虎离山计。桓乙急得直跺脚，赶紧带军队往回跑，想夺回大营。可他刚跑了一半，就听到两边的树林里传来号角声。赵虎带着2万骑兵冲了出来，手里的马刀一挥，就砍向秦军。秦军本来就没了粮草，又急着往回跑，军心大乱，根本没心思打仗，被赵虎的骑兵冲得七零八落。桓乙带着残兵接着跑，快到大营的时候，又遇到了李牧的3万精锐。李牧亲自带头冲锋，手里拿着长戈，一下就刺穿了一个秦军士兵的胸膛。赵军士兵见将军这么勇猛，也都拼了命，喊着杀杀杀，朝着秦军冲过去。这一仗，秦军输得底朝天，7万主力死了4万，投降了2万，只剩下1万多残兵。桓乙带着几百人，骑着快马拼命跑。他知道自己要是被嬴政抓住，肯定会被处死。嬴政最恨打败仗的将领。最后，桓乙不敢回秦国，只能逃到燕国，还改了个名字叫樊於期。没错，就是后来荆轲刺秦王的时候，拿他的头当剑面里的那个樊於期。这就是历史上有名的肥之战。李牧凭这一仗，保住了宜安城，也保住了邯郸。赵王高兴得不得了，亲自到城外迎接李牧，封他为武安君。这可是战国时期武将的最高荣誉。当年秦国的白起也叫武安君，可见赵王有多重视李牧。可秦国不甘心啊！公元前232年，嬴政又派了2路大军攻打赵国，一路从南路打邯郸南边的平阳城，由大将杨端和带领；一路从北路打邯郸北边的番吴城，由嬴政的弟弟程乔带领，想两面夹击，一举灭了赵国。这时候的赵国已经很虚弱了，连年打仗，老百姓没饭吃，很多人都饿死了，士兵也死伤太多，补充不上来。赵王没办法，只能把所有的希望都放在李牧身上，封他为相国，又管军事又管朝政，把赵国的家底全交给他。李牧知道赵国的兵力不多，不能两面硬拼。他仔细分析了秦军的情况，北路的秦军是主力，由程乔带领，有8万兵力；南路的秦军是辅助，只有5万兵力，而且杨端和没什么打仗的经验。李牧决定自己带6万主力去打北路的秦军，守住番吴城，让副将司马尚带4万兵力去打南路的秦军，守住平阳城，并且告诉他能守就守，不用硬拼，等我打败北路的秦军就去帮你。李牧带着军队到了番吴城，程乔早就等着了。程乔年轻气盛，想跟李牧比个高低，天天派人到城外骂街，想让李牧出战。可李牧还是老办法，先筑堡垒，再观察秦军的阵型。他发现秦军的阵型摆得很稳，前面是步兵，中间是骑兵，后面是弓箭手，想跟赵军打阵地战。李牧笑了，程乔这小子没打过什么仗，就会摆花架子。他下令先派1万弓箭手冲上去，对着秦军的阵型射一轮箭，打乱他们的节奏，然后自己带3万精锐士兵从秦军的侧面冲过去。
秦军的侧面是骑兵，虽然厉害，但灵活性差，只要冲散他们的阵型，秦军就乱了。最后让剩下的2万士兵从正面进攻，把秦军包围起来。战斗开始后，1万弓箭手先射了1轮箭，秦军的步兵倒下了一片，阵型果然乱了。程乔刚想下令调整阵型，李牧就带着3万精锐从侧面冲了过来，像一把尖刀一样，把秦军的骑兵阵型切开了。秦军的骑兵乱了，步兵也慌了，开始往后退。程乔想阻止，可根本没人听他的。这时候，正面的2万赵军也冲了过来，把秦军包围起来。秦军士兵有的投降，有的逃跑。程乔带着几千残兵拼命往秦国跑，再也不敢来赵国了。北路的秦军一败，南路的秦军也慌了。杨端和本来就没什么信心，听说程乔输了，吓得赶紧带兵往回跑。司马尚趁机追了上去，杀了秦军几千人，还夺了不少武器。这就是番吴之战。李牧又一次打败了秦军，保住了赵国。可这时候的赵国已经是强弩之末了，就像一棵快枯死的树，李牧就是最后一根支撑它的树干。只要这根树干断了，树就倒了。而秦国也终于明白，只要李牧在，想灭赵国比登天还难。硬的不行，就来阴的。嬴政决定用反间计，让赵国自己杀了李牧。嬴政派了个使者，带着很多黄金，足足有1000斤，偷偷去了邯郸，找赵国的丞相郭凯。这个郭凯是个出了名的奸臣，贪财如命。以前就因为跟廉颇不和，在赵王面前说廉颇的坏话，把廉颇逼得逃到魏国。现在见了秦国的黄金，眼睛都直了，当场就答应陷害李牧。郭开天天在赵王面前嚼舌根。大王，不好了，李牧和司马尚要谋反了，他们手里有兵权，又跟秦军私下联系，想把赵国卖给秦国，自己当秦国的大官。赵谦本来就没脑子，一开始还不信，说李将军是赵国的功臣，怎么会谋反呢？可郭开天天说，还伪造了李牧和秦军来往的书信，信纸是秦国的纸，印章是假造的李牧的印章，上面写着愿意献出邯郸，求秦王封我为赵王。郭开还找了几个演员，假扮成秦军信使，让他们偷偷给李牧送信。结果被赵谦的人抓个正着，赵谦彻底慌了，他怕李牧真的谋反，自己就当不成赵王了。他赶紧派了2个人，赵聪和严巨，去接替李牧和司马尚的兵权。当时李牧正在军营里跟士兵们商量怎么防备秦军的下次进攻，士兵们都围着他，听他说话，眼里满是信任。这时候赵聪和严巨来了，拿出赵王的诏书，说李将军，大王有旨，让你和司马将军交出兵权，跟我们回邯郸。李牧拿着诏书，手都在抖。他这辈子为赵国守了10年边境，打退了匈奴，打败了秦军，没对不起赵国，没对不起赵王，怎么就成了谋反的人？他看着赵聪和严巨，说现在秦军还在边境，随时可能进攻，我要是交了兵权，士兵们没人指挥，肯定会打败仗，赵国就完了，我不能交兵权。赵聪一看李牧不肯交权，立马跳起来喊，李牧，你敢抗旨？难道真的想谋反吗？这话一出口，军营里的士兵们全炸了。他们跟李牧出生入死这么多年，谁信他会谋反？赵虎第一个站出来，手里举着刀，对着赵聪吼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，李将军为赵国打了多少仗？你凭什么说他谋反？再敢胡说，我砍了你！其他士兵也跟着喊，对，李将军不会谋反，我们只认李将军。几百个士兵围了上来，把赵聪和严巨吓得往后退，差点摔在地上。李牧赶紧拦住士兵，叹了口气说，大家别冲动，我知道你们信我，但君命难违，我不能让你们背上反贼的名声。可这场景传到邯郸，郭开又添油加醋地跟赵王谦说，
大王你看，李牧都敢在军营里聚众抗旨了，这不是谋反是什么？再不杀他，他明天就会带着士兵打进来，到时候您连王位都保不住。赵王谦本来就胆小，被郭开这么一下，脑子全乱了，当场拍板，传我旨意，李牧抗旨不遵，意图谋反，赐死。当天下午，一个使者就骑着快马，拿着一把青铜剑，冲进了李牧的军营。使者脸色冰冷，把剑往李牧面前一扔，声音像碎了冰：大王有旨，李牧谋反，赐死，接旨吧。那把剑躺在地上，剑身亮得能照出人影，可在李牧眼里，这剑比匈奴的弯刀、秦军的长戈都要锋利。他要斩的不是敌人，是赵国最后的希望啊！士兵们唰的一下全跪了。赵虎抱着李牧的腿，哭得撕心裂肺：将军，不能接啊，咱们跟他们拼了！秦军来了咱们能打，可这群自己人要杀您，咱们不能忍。其他士兵也跟着哭，有的喊：咱们反了吧，保着将军去别的地方；有的哭着说：大王眼瞎了，怎么能杀李将军啊？李牧蹲下来，摸了摸赵虎的头，又看了看周围跟着自己的士兵，眼泪终于掉了下来。他这辈子从雁门郡守匈奴到回来抗秦军，没贪过赵国一分钱，没丢过赵国一寸地。他还记得第一次在雁门郡看到老百姓躲在堡垒里挨饿，心里就发誓要守住这片土地。还记得肥之战后，邯郸的老百姓拿着粮食来军营犒劳，说有李将军在，咱们就不怕秦军。还记得番吴之战时，士兵们饿着肚子跟秦军拼杀，说为了李将军，为了赵国，死也值。可现在呢，他守护的赵国要杀他，他保护的君主要他死。李牧捡起地上的剑，剑身冰凉，贴在手心，像极了雁门郡冬天的雪。他对着邯郸的方向恭恭敬敬地磕了3个头，嘴里念叨着：臣李牧守边10载，抗秦3载，未负赵国1寸土地，未负赵王半分信任。今日一死，只求苍天保佑赵国百姓少受些战乱之苦。说完，他猛地举起剑，往自己的脖子上一抹，鲜血瞬间喷了出来，溅在旁边的草地上，像一朵刺眼的红花。士兵们的哭声一下子变大了。赵虎扑过去抱住李牧，喊着将军，将军。可李牧已经睁不开眼了。他最后看了一眼雁门郡的方向，那里有他守了10年的草原，有他护了10年的百姓，可他再也回不去了。使者见李牧死了，冷冷地说了句旨意一传，转身就走，连看都没看地上的尸体。赵虎想冲上去砍了使者，被其他士兵拦住了。他们知道杀了使者只会让李牧的谋反罪名坐实，将军在天之灵也不安心。没过几天，司马尚也被郭开找了个通敌的罪名，扔进了大牢。郭开怕他活着碍事，派人在牢里给司马尚灌了毒药。没过多久，司马尚就死了。赵国的2个顶梁柱就这么被自己人亲手毁了。李牧死的消息传到秦国，嬴政高兴得差点跳起来。他知道赵国没了李牧，就像断了腿的骆驼，再也站不起来了。公元前228年，也就是李牧死后3个月，嬴政派大将王翦带着20万大军再次进攻赵国。这一次，赵国真的没人能挡了。赵聪和严巨根本不会打仗，秦军一攻城，他们就慌了手脚。赵聪想模仿李牧的战术，筑堡垒、挖战壕，可他不知道怎么练兵。士兵们没了李牧，也没了士气，秦军一冲就四散逃跑。严巨更窝囊，见秦军快攻进邯郸，自己带着几个亲信偷偷跑了，连赵王谦都不管了。没几天，秦军就攻破了邯郸城，赵王谦被俘虏，成了秦国的阶下囚。嬴政把他流放到房陵，今湖北房县的深山里。据说他后来住在茅草屋里，每天看着赵国的方向哭，后悔当初杀了李牧。可再后悔也晚了，
赵国彻底没了。《史记》里只用了一句话记载这段历史：李牧既已死，后3月，秦国灭赵。短短11个字，藏着多少英雄的不甘，多少百姓的血泪啊！老铁们，你们想想，要是赵王谦不昏庸，要是郭不开不贪婪，要是李牧能活着，赵国会不会不灭亡？战国的历史会不会不一样？可历史没有如果，悲剧一旦发生，就再也无法挽回。后来有人在雁门郡给李牧立了一座碑，碑上写着赵国守护神5个字。每年春天，老百姓都会带着酒和肉去祭拜，说：李将军，您看，现在边境安稳了，再也没有匈奴来抢东西了。可他们心里都清楚，要是没有李牧当年那一场雁门之战，要是没有他守住赵国的北大门，这片土地早就成了匈奴的牧场，哪有后来的安稳日子？其实李牧的故事不只是一个英雄的悲剧，更是一个国家的教训。一个国家就算有再厉害的将领，再强大的军队，要是君主昏庸，奸臣当道，也迟早会灭亡。就像一棵大树，就算树干再粗，要是从根上被蛀空了，风一吹就会倒。李牧就是赵国的根，可赵王谦和郭开亲手把这根给挖断了。现在我们再提起李牧，很多人只知道他是战国4大名将，却忘了他背后的悲壮。他不是天生的战神，他只是一个想守住自己国家的普通人。他守过边境的寒风，扛过秦军的铁蹄，却扛不住自己人的猜忌和陷害。他的一生就像一盏灯，照亮了战国末年赵国的黑暗。可这盏灯最后却被自己人吹灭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你们听完李牧的故事，是不是也跟我一样，又心疼又生气？你们觉得要是李牧活着，能挡住秦国统一的脚步吗？或者你们还想知道哪个历史人物的故事？评论区告诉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跟着我一起扒一扒那些藏在史书里的英雄故事，从这些故事里读懂历史，也读懂做人的道理。